美好的早晨，主让我们可以一起来这边敬拜呢，我们一起聚集。主啊，愿主的圣灵来到我们当中，主啊，运行在我们当中。主今天我们宣告，我要打开自己的眼睛，我要打开自己的耳朵，我会向你敞开心。主，愿我听见、看见，主心里领受你圣灵，你透过圣经的话语，你要教导我的，你要教导我们的，你要启示我们的，你要安慰我们的。愿主你带领我们，谢谢主，奉耶稣的名祷告。阿门。今天我要分享的题目是美善的神。其实在诗篇34篇8节的时候，你们要尝主恩的滋味，便知道他是美善，投靠他的人有福了。其实在这段经文里面，我们都知道神是美善的神，但是请弟兄姐妹不要误会，神不是只有美善。我们想一下，你认识的神是怎么样的一个神？有能力的神，恩典的神，得胜的神，赐下祝福的神。那神还有呢？季节的神，审判的神。那今天其实我就要就神的美善的部分来跟弟兄姐妹做分享。但是我不是一直要花很多时间要讲说神多美善，神多美善。我要讲的其实就是因为我们都知道神很美善，神愿意祝福我们，但是我们要花时间去认识他，要花时间去认识这美善的神。其实我跟我太太在最近的3年里面，我们都非常喜欢南投。我们每一年的寒假或暑假都会至少来一次南投来度假，所以我们都会去到这边庐山，我们也会再往上到这边是乌社哈，我们会到乌社，也会到庐山到清境。我记得去年我们没有来，因为我太太怀孕了。大家记得在前年2年前的暑假，我们到乌社来，然后呢，我们在这边中午休息，我们要到清境。我们就想说，到附近走走看有没有教会，所以也走到乌社教会的门口。所以2年前，我曾经在乌社教会的门口，我是一个观光客，走来走去，东看看西看看。但是我真的没想到，2年后，我去念了神学院，在今年，然后呢，在2年后的今天，我是在乌社教会的讲台上跟弟兄姐妹分享神的话，传讲神的话，这个都是我眼睛没有看过的。我耳朵也没听过的，我也没想过的事情。当然，其实我们都想要神的祝福，那我们也想要神为我们预备超过我们想的祝福。那我们想一下，弟兄姐妹们想一下，你想要神什么样的祝福？一个好的结婚对象吗？一个好的工作？好的人际关系？还是身体健康？还是在学校学业可以进步？还是我可以考上好的学校？其实就像今天的经文所说的，神为爱他的人所预备的，是眼睛未曾看见，耳朵未曾听见，人心也未曾想过的。其实这段经文我们都很熟悉，而且我们都很喜欢这段经文，说神会赐下超过我想象的祝福。但是我不知道，我们可能或许常常忽略这经文的前半段。前半段说什么？神为爱他的人所预备的，爱他的人。所以我要先问一个问题，等一下这个问题就放在弟兄姐妹心中，等到等一下结束后，我们自己回答自己。这个问题就是：我爱神吗？我爱神吗？我们先回到这段经文来看，这段经文是出现在哥林多前书。那哥林多前书是使徒保罗的书信，他为什么他是写给哥林多教会的信？那为什么保罗要写信给哥林多教会呢？其实，在那时候的就是西元1世纪的那时候的哥林多城，是位在希腊境内的罗马帝国殖民地，那也是罗马帝国当中最大的城市之一。那哥林多城它其实是一个政治跟商业的中心，所以也因为商业发达，所以它吸引了很多不同文化、不同的人来到这里聚集，有犹太人、罗马人、亚细亚人、腓尼基人、希腊人都来到这边了。但是也因着那么多不同文化的人来，他们也把各自文化当中那些不道德的风俗习惯也带进了哥林多城，也带进了哥林多教会。虽然在当地的哥林多教会是一个规模很大的教会，人数也很多，但是呢，其实教会并没有活出见证。他们哥林多教会问题很多，哪些问题？
分党派，男女关系很混乱，婚姻中有淫乱的关系，拜偶像。那也因为哥林多教会的人，他们感染了那当时的希腊人，他们以拥有自己丰富的知识学问，就觉得很自满、骄傲。所以哥林多教会的人其实也有一种自负、骄傲的态度出现了。所以保罗其实那时候原本打算到马其顿去那边传福音，可是呢，他知道哥林多教会有很大的状况，他就先来到哥林多教会来处理问题。那弟兄姐妹，如果可以，你也可以翻开圣经看一下哥林多前书第1章。保罗一开始他就很明确的跟哥林多教会的人表达说：我不是要跟你们讨论知识，我也不是跟你们在谈学问，我要跟你们谈的单单是耶稣基督并他钉十字架的道理。所以保罗说：我不跟你们谈学问、谈知识，我来是要跟你们讲耶稣基督钉十字架的道理。那这边，所以保罗在哥林多前书一开始的时候就教导哥林多教会的人说：不要依靠自己的智慧，不要依靠自己的智慧。在哥林多前书1章20、21节，他说到，保罗提出一个质问说：智慧的人在哪里？经学家在哪里？那些很懂圣经的经学家在哪里？这世上的辩士在哪里？神岂不是用人当作愚拙的道理去拯救？他说：神岂不是叫这世上的智慧变得愚拙吗？世人凭自己的智慧是没有办法认识神的。神乐意用自己那愚拙的道理去拯救那些相信的人。所以这些就是神的智慧。所以当时呢，可能有很多人，包括教会里的人，可能都认为自己是智慧人，自己是经学家，是文士，是辩士。但是保罗清楚地反驳说，人没有办法用自己所拥有的知识去认识神，因为所有智慧的源头都来自神。保罗接着在第2章他就提到说，他说：因为我曾定了主意，在你们中间不知道别的，只知道耶稣基督并他钉十字架。保罗急切的要向哥林多教会的人去传讲耶稣，并保罗说：我跟你们讲这些话是靠着圣灵说的，因为哥林多教会的人，他们依靠自己的智慧已经高过神了。那接着保罗就用我们今天的经文，大家非常熟悉的经文说：神为爱他的人所预备的，是眼睛未曾看见，耳朵未曾听见，人心也未曾想到的。只有神借着圣灵向我们显明了，因为圣灵参透万事，就是神深奥的事也参透了。其实我们看一下，当时的是1世纪2000年前，2000多年前的人以拥有知识学问感到很骄傲、很自满。可是我们想一下，我们现在的人，我们是21世纪了，2000年后的我们，我不知道你或我可能常常我也习惯用自己的理性跟主观来判断事情。怎样判断？我眼睛没有看过，眼睛没有看到，我就不相信。我们有句话说叫眼见什么？眼见为凭，对不对？我没看到的，我就不相信。耳朵没有听到的，人家就当作没有这件事情。我心里没想过的，就代表不重要。可是真的是这样吗？真的是这样吗？保罗说不只是这样。保罗说不只是这样。保罗说神为我们预备的，神为爱他的人所预备的，是我们不曾看过、不曾听过，也不曾想到的。保罗说神为我们预备的不只是这样，是我们没有看过、没听过，也没想过。那当然啦，这边说到说爱他的人、爱神，什么是爱呢？其实我看一下原文里面，这边的爱是一个理性的爱，不是一个凭感觉的爱。什么是理性的爱？就是我要去认识的爱。那我就听过一个牧师解释，他说什么是爱，他解释得很好，他用先生爱太太。那在座的这个弟兄们、先生们，你们可以想一下，你很爱太太，可是你用什么方式去表达爱太太呢？可能是买钻石珠宝送太太吗？或者是说买名牌衣服送太太吗？或者是带太太吃很贵的料理，出国旅游吗？当然，我相信这些都是爱太太、先生爱太太的表现。但是有一个最重要的，你们知道是什么吗？花时间。
花时间与所爱的人，花时间与太太相处，陪伴他，听他说话，花时间。所以这牧师说，最重要的，他觉得说是花时间与所爱的人在一起。所以说，回到这边来说，神乐意祝福我们，可是我们要怎么去爱神？最重要的，觉得就是先花时间给神。什么叫花时间给神？就是每天读神的话语，就是圣经。我们听神透过圣经要向我们说的话，要先认识神，才知道怎么去爱神。那如果不读圣经，或者是我偶尔读一读圣经，有感觉读圣经，那我们可能没办法知道神那么多，我们可能只知道神的一点点。但是我却说我爱神，我会觉得这样的爱可能有点空空的，有点虚虚的，也有点表面。那但是回到我们现在世界来看，其实我们是不是有太多的世界上有太多诱惑，瓜分了我们对神的爱，也瓜分了我们要给神的时间，也瓜分了我们对神的注意力。有什么事情瓜分了我们对神的注意力跟时间？我们想一下，电视吗？电视有太多的节目，偶像剧、连续剧。那我太太就常常说，我喜欢看那个运动节目，我喜欢看运动比赛。她说我花太多时间看那些运动比赛、球类比赛了。那网络、脸书还有 YouTube， 我们都喜欢上去看。电脑很多的线上游戏，还有我刚刚说各种比赛。我太太就说我花太多时间。那感谢神，现在在台神的宿舍没有电视了，好，所以我没有看电视了，我学习不看电视了。那很多人花很多时间在自己所爱的事情上面，每个人都不一样，以至于我们可能没有时间好好的去爱神，没有时间好好的把时间分给神了，我们没有时间可以好好读圣经了，我们没有时间好好认识神，我们没有办法好好的去爱神，可是我们想要神的祝福，我们没有时间给神，没时间爱神，没时间认识神，可是我们说神你要祝福我，神你要祝福我。我就在想想我自己，在2年前，我刚刚说2年前的时候，2013年，我在教会担任社青的会长。那有一次请一位牧师来我们社青团契分享，然后呢，这个牧师会后他就问我说：“汉姐，你每天有读圣经吗？”然后我每天有读圣经吗？那时候我读圣经，但是呢，我读不多，然后呢，这个牧师就说：“你这样子读圣经太少了。”他鼓励我说：“你一天你要大量读圣经。”他说：“你至少一天要读10章圣经。”他说：“你在服侍的人，你要多读圣经，读神的话，你服侍才会有力量，才不是凭着你自己在服侍。”那时候我听着，其实我很不好意思，但是我心里其实也很感动。我发现，对，这牧师说的对，我对神认识不够，那我每个礼拜要服侍，那我力量很。后来从那时候开始，2年前的我记得是7月份开始，我就开始很努力的，每天试着努力读10章圣经，我从来没有这样过，我觉得好多哦。那当我努力的，大概一天10章圣经，大概要花我40分钟到1小时，但是我没有办法连续一直看，所以我就分段看，有空的时候看个1、2章，看个1、2章，每天就把它加起来10章。但是当我发现我努力的读圣经，我努力的认识神的时候，我努力认识神在圣经里面的话语的时候，我发现很奇妙的事发生了。发现神的话，圣经的话，在我心里面发酵，就是我更渴慕，我要更认识神。有时候我会觉得很像，我想再多看一点圣经。当我就更渴慕更多时间给神，我开始更渴慕，我想要全职来侍奉神。那时候神就在我心里面放下了全职侍奉的感动。当然，在那一年2年前，我心中同时出现了2个感动，一个是去念神学院，一个是要去考公费留学，想要出国念书。那考公费留学出国念书是我10年前念研究所的理想，但是那时候没有达到。那时候我想做的，其实不是念神学院，我是想去考试的，我想去念书的，想去深造。但是呢，我那时候2年前我就去2年前6月我就去考了托福考试，那结果考得好吗？
考不好，我离那个公费留学的考试的门槛差了一大段的距离。那神当中，他就跟我说话了，他说：“你花了那么多时间去做你想做的事情，可是你没有达到。你有没有看见生命中最重要的事情是什么？”我觉得神在2年前透过我的成绩，托福成绩，其实神要我把时间跟生命更多的焦点放在神的身上。神那时候就在呼召我将生命献给神。然后在2013年的年底，在2年前年底，我会跟神说：“神，再给我印证。我实在没有信心，我也很软弱。”我说2年前年底教会要改选长子，那时候已经在教会担任2任的执事了8年了。我说神，你透过这个选举，你告诉我，你再告诉我话，很奇妙的，我被选上教会的长老。那当我这个时候我就知道神，你想要我再往前跨，再往前跨。那我继续的求印证，不只是这样子，我继续求印证说神，你在我每天的读经的进度里面，你用你的话语跟我说话。然后呢，神就给我一段话，就是今天的金句，在罗马书12章1到2节。所以弟兄们，我以神的慈悲劝你们，将身体献上，当作活祭，是圣洁的，是神所喜悦的。你们如此侍奉，乃是理所当然的。不要效法这个世界，只要心意更新而变化，叫你们察验何为神的善良、纯全、可喜悦的旨意。其实这段经我在读的时候，我就流泪，我就很感动，流泪。我觉得我知道圣灵在这个时刻，在那个时刻感动我，说要我把全心全人交给神，献给神。并神要我开始更新我的心思意念，然后要我开始去好好的去查验神的心意，神在我生命中的心意。但是说实在，我实在是信心不足。我说神还不够，说神，你这些印证还不够，再给我再更多一点因为神说要更新心意，要我改变，因为改变对我来说其实不容易的事情，在生活工作都稳定的情况下，但是又在一个晚上。我在 YouTube， 我喜欢在 YouTube 去看一些讲道。就在那天晚上，我看了一个外国牧师的一篇讲道。那讲道题目叫做“为永恒而活”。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看过这篇讲道。这里面这牧师说，我们要相信神，我们要信靠神。他说，我们不是为了建立一个帝国而被呼召的，我们不是为了被别人接受而被呼召的，我们是为了神的荣耀而被呼召的。他说：“你看这些奥运选手是多么的风光，但是也只是一瞬间。他们从4、5岁开始就训练，一直训练到22岁。除此之外，什么也不做，然后飞奔9秒钟去争夺一块奖牌，就这样子。”他说：“难道不能为了永恒的事情付出同样的代价吗？”他说：“当你还健壮的时候，去传道。”他说：“当你还健壮的时候，去传道。”我看到这边，我也大大的哭了，哭得很惨。神透过这篇讲道，再一次的鼓励我，再一次鼓励我为永恒的事而活，为什么？但在2年前，我也问神，我要念哪一所神学院？当然，我是长老教会，我想到的就是台湾神学院。但是，我也求问神，所以最后选了2所神学院，一个是台湾神学院，一个是在美国的一个华人神学院。因为我也希望有机会可以到国外去，我也希望可以眼界有不一样。我那时候这样子。然后我在去年的时候，我又去考了一次托福。我托福通过这美国神学院的它的标准，我花了半年时间准备文件。在今年的3月，我跟我太太一起在网络上面试，跟那边的神学院的老师面试。很特别是我通过了入学的申请，但是我必须在5月中的时候。我要准备一笔，就是财力证明，我要有一笔钱，3万美金，证明我能够在美国念书生活。那我那时候很有盼望，也很有信心，我觉得神会预备，因为我都考上了。那你们猜神有预备吗？有预备，我现在就可能不站在这边了。所以神没有预备。5月中过去了，什么都没发生，什么都没发生，很安静。我其实很失望，我也很难过，我也很挫折。我说神，我去年的那个托福就不要让我过，就没事了嘛，就不用想那么多了。到现在人已经发生了。那我想说，
就差这么一步，没办法出国念书，甚至我连台神我也不想念了，因为反正都没有钱嘛，台神我也不想念了。就在5月底的时候，就是在报名的可能在台神报名的快要截止的时候，5月底的时候，我在一次开车的时候，神让我想到一个很平凡无奇的画面，就是一段对话。我在多年前，我曾经做过业务的工作，就是我做什么业务，去卖饮水机、卖净水设备的工作。所以我昨天来到教会的时候，看到教会有好几台饮水机，我都会看一下。我知道教会有好几台饮水机，我都会看到饮水机就特别亲切哈，就我知道教会有很多饮水机很方便。我就是卖这饮水机的工作。然后那时候我就发现我很喜欢这个工作，为什么？因为人都要喝水嘛。那我的工作就是让人喝好水，所以我就很喜欢这个工作啊。我就跟我同事说，我很喜欢这个工作，我想要一直做下去，我想要做到退休。可是我同事说，以你的学历，你做不下去，做不下去那么久。的确，我做了半年就离开了。然后神就让我想到这段很平凡的对话，然后神就问我说：“你去向人传讲神的话，就是给人喝生命的活水，是不是也可以一直做下去呢？”神就跟我说：“你去向人传讲神的话，就是给人喝生命的活水，那是不是也可以一直做下去？”我就感谢神。当我真的想要放弃的时候，神最后用这个话语，用这个我想到的这个画面，神让我看到画面，用这段话语再次鼓励我说：“不要放弃你再去试一次，你再去试一次。”然后我就跟神说：“神，如果这真的是你心意，那我就去报名考试，那就让我考上。那如果不是，是我自己想的，那你就让我不要考试。”很奇妙，我最后考上台湾神学院。那神也很奇妙的预备了一些弟兄姐妹为我们奉献，让我们有可以去缴学费，还有一些生活费。那最后我用马太福音7章7到8节这一段经文说：“你们祈求就给你们，寻找就寻见，叩门就给你们开门。因为凡祈求的就得着，寻找的就寻见，叩门的就给他开门。”神真的是美善的神，但是求神帮助我们，不只看到后半段的祝福，神给我们，神寻见我们，神为我们开门，当然我们都喜欢这样子。那我们也看见前半段的我们的摆上，我们要祈求神，我们要寻找神，我们要向神叩门。怎么摆上呢？我刚刚说的，认识神，爱神，将身体献给神，生命以神为中心，追求圣洁，侍奉神，不要效法这个世界，只要心意更新变化。查验神在我们生命中的心意是什么？最后回到保罗的这一段话，当保罗被之后，他努力去传讲耶稣基督得救的福音，甚至最后他牺牲了生命。保罗用腓立比书3章8节做他信仰的告白宣告。这段经文这样说：不但如此，我也将万事当作有损的。不但如此，我也将万事当作有损的，因我以认识我主耶稣基督为至宝。我为他已经丢弃万事，看作粪土，为要得着基督。这个是保罗的信仰宣告。最后，我再用之前听过一位牧师叫马上修牧师，他的分享，他说：世界上只有一种基督徒，只有一种基督徒，就是重生得救之后100%付出的基督徒。因为我们都成为那重生得救之后，开始努力认识这位美善的神，并且立志成为一个100%为神为人付出的基督徒。我们一起来祷告。亲爱的主耶稣，谢谢你，谢谢你的话语，成为我们的帮助，成为我们的激励，也话语也鼓励我们。主啊，不管我们是学生，我们是工作的，我们是家庭主妇，或者我们已经年长退休的，主啊，愿我们都努力的认识你。主，在你把我们放在不同的职分上，不同的单位上，学校、工作的职场、家庭，主，我们都因着我们个人认识耶稣，个人认识神，我们在不同的职场，我们都不同的地方。不同的单位，我们都活出那见证。
主，愿我们真的是努力的爱神，我们也因着你爱我们的爱，我们也努力的爱人。主，愿我们的生命从我们同学，从我们工作的同事，从我们的在家里面的亲戚朋友们的祝福。主，若你在我们生命中有新的计划，也求主你帮助我们，我们愿意查验神你在我们心中的感动，我们愿意查验，我们愿意寻求。当我们知道、确定之后，我们也愿意跨出这信心的一步。愿你带领我们，祝福我们的生命，成为众人的祝福。谢谢主，祷告奉耶稣的名，阿们。弟兄姐妹平安。我的名字叫张汉杰。那我今年是台湾神学院道学硕士1年级的学生。那谢谢元节传道的接纳，还有长者接纳，还有弟兄姐妹接纳，让我可以代表神学院的董事长王荣熙牧师，还有院长陈尚仁牧师，在当中来表达向布设教会表达我们神学院的感谢，也愿大家经验也愿上帝经验大家对神学院的一个关怀跟祷告。那我们有用短短的一段影片，我们来看一下学校的目前的情况，还有学生的学习。